几间厝，用砖啊空，看起来普通普通。总有一日，我会成功，倒转去我的故乡。今天来个所在，是爱心存敬意。哦，一定诶！你家己诶出身真侪各种不相关的人才，很多成功的人士，是的，非常杰出。最近一个做阿公诶，他也是呢，出身家义哦，做阿公，嘿啊，徐乃麟哦，徐乃麟，叫人家大拿，伊跟他眷村，阿个外的老师，你的老师，我台语歌的老师蔡正南，哎呦，可靠诶，可靠，还有我爸。我爸蒜头，蒜头也穿的好。哦，对对对。哦，阿哥，我觉得我讲话就俩讲的。这样。啊！沈玉琳，沈玉琳，哦，伊都一样。伊最凶的。嗯。有一个真要紧的歌王，伫个水牛厝。哦。还是迄个叶启田。哦。哎，阿哥，我觉得上出名。是。偏向上大咖的。哎喂，家里人吼，咱恁像恁故乡，别人恁恁恁故乡的这。是。这个歌真好，咱邀请乌兆邦个于太阳来故乡。来故乡。现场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有几间厝，用砖啊空，看起来普通普通。时常出现我的梦中。那就是我的故乡，带一群人真正善良，面上拢带着笑容，安分守己，事拢共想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暗时啊，庙口听大人碰碰。这公公日本时代伊上解用，伊无唱着望春风，那就是我的故乡。想起这可爱的故乡，予我意志坚强，在我的打拼奋斗人生中。伊就是鼓励我最大的力量。有几间厝，用砖啊空，看起来普通普通。总有一日，我会成功，倒转去我的故乡。谢谢。